宝铁们，今天是一期超级便宜量大，加上它又没有广告，粉质又好，你就用来一个一个分享。首先是面中的哑光膏分享，作为普通人来说，如果你不是玩 coser 的，这个颜色对你够用了，不管你是白皮还是黄皮，可能超级冷白皮的人，对于他来说有点自然了，就是它的粉质超级细腻，像羊绒一样，非常的融肤。每次说到哑光膏光，我都喜欢形容词，就是好用的就是融肤，闺蜜们，它就是融在你的皮肤里，不会说有那种卡粉卡纹的感觉，它就是融在你的皮肤里，闺蜜们。你当然你说这个东西它能给你线曲线，那是 Magic， 但是它涂在这个手里不会显得你手背特别粗糙，粉质巨细腻，是那种融肤，显得你皮肤质好，又不会有那种不平整的感觉，并且同时它会有一定的覆盖力，你脸上那种泪沟，或者说你的那个叫啥，有一点点黑眼圈，你没遮盖住，它都有一定能够遮盖覆盖的那种能力，特别是你那种粉底液盖过之后，黑眼圈泛出来的一种灰青啊，它有一定能力去帮你盖住，但它又不是很厚，你容易眼下容易有细纹的什么姐妹们不用担心，而且它持妆能力也是够的，但你完全不要跟我讲你这个哑光光带妆一整天一点不会掉，一点不会哑光暗沉，不可能，它这个东西19块9叫啥？多少钱？19块9，10.5克，就是你19块9，你市面上很多19块9好用的，它都不可能给你7克，或者说给到你3克小样，它这个东西给到你10.5克，就比市面上大多数的粉饼克重都要大，粉质融肤，除了包装不太好看，但是它有一个优点是，它这个包装之间有一个空隙，你往这里塞一个那种扁扁的植绒粉扑，你放进去可好用了。而且有的时候你可能拿那种密实的粉扑，你没有刷子，我跟你分享，这个刷子是我橱窗里的那个媚女郎他们家的 N96， 这个 N96 上哑光膏光贼夯，你就拿这个刷子，它本身是上那个叫啥粉底液的，但是我用下来，它就是比市面上很多美妆博主推荐的那种三角刷好用太多了，三角刷又不密实，毛又不好，它这个毛是非常细腻的毛，你在这里融一下，在盖子上揉一揉，你可以看一下，它的粉质是很细的，是没有什么颗粒感的，闺蜜们，看一下，在你需要去进行覆盖的地方，轻轻的去戳，你会发现就像这种像蜜粉一样，非常的绵密，而且不会卡你的那种纹路感，很喜欢。但是如果你说这20多块钱比你这个哑光膏光都贵了，那你去用那个叫啥密实的好一点的短绒的植绒粉扑去上，你就一点点来了就行了。虽然这个可能会更加精准一点，我这样可以用，而且我侧过来它也可以这样子，很喜欢。我的脸已经上过了，就不给它上了，因为再上的话，我等会儿要出门剪个头发。每天出个门剪的，每天都是那么浓的妆吗？我明明妆都不会化。刚刚这个可能对于大家来说可能是比较日常的，但对于一些 coser 姐妹们来说，可能说我想要一个再亮一点的姐妹们，我想跟这个两个去搭配一下，怎么去用？来，我橱窗里的这个莫小星他们家这个是6克，但是它是14块钱，所以说这两个完全都非常适合大家，而且这个会更加的，我个人觉得会比这个会更加的亮度要更加持久一点点，因为它的粉质首先第一点。跟这一样，都是可以多次叠加的。它一下子是这种白，但是呢，你完全不用担心，还可以再白一点点。你可以再盖上覆盖，它覆盖之后又会更加的覆盖力强一点。所以而且它粉质是很细的，它就算融肤，它也是很融肤的。你涂在你的面中也是可以的。不过普通人不要去用它当做面中提亮，你就把它当做一块小块的眼头提亮。而且它这个东西还挺不容易碎的，我自己摔了2下没碎。但是如果你要摔碎了，不能找我。我真的说实话，当时38大促。直播间里，我当时干嘛？我当时在酷卖货，搁那当时我说，今天那叫啥？官方跟我说，你最近你要是卖货，我就给你点流量扶持。我说可以。有一个姐妹说，我在你这买的腮红碎掉了，我说你赶紧找客服，我给你赔，就算他不给你赔，我给你赔。结果他客服都跟我刚跟客服说完，你赶紧给人家赔。客服说可以的，要赔了。他跟我说一句，抱歉，是我自己摔碎了。我当时说一句，你个混蛋，就被封了3天，到现在都给我限流。你们再这样试试。我真的要哭了，闺蜜们！我以将心对明月，你将心何时造别人？我也不知道怎么说，不是的，学历不高。就是这两个膏光你就买去吧，这两个膏光你以后不需要再买同类型的膏光了，而且它真的粉没有那么粗。我之前不是给你们推荐过30-40只有3克那个韩国那个膏光吗？粉质又粗，克重又少又贵，这个就是完美的平替，并且它克重更高一点，粉质更细一点点，更融肤一点，更持久一点点，更不会卡纹一点点。这两个，而且如果你要是白皮一点点，我跟你讲，你这两个颜色你混一下下，你再去涂，它就更加的白。可好使了，这两个加起来都不超过30，不是都不超过40，所以说真的很划算了，闺蜜们。而且这个颜色我跟你讲，这个颜色你就可以当做有些姐妹们，你们的眼影不是老是打底色容易没的吗？你就用这个颜色当做你的打底色都 OK， 甚至你眼影画脏了，你都可以用它去晕一晕。它粉质巨细腻，不想出门就这样，它可以去晕，而且你脸上哪点画脏了，比如说腮红画重了，你都可以用它当做一个整理色，就帮你整理面部有些脏的地方，都是可以的，闺蜜们。你看，比如说我这里我想压住一下，它是真的是可以，很好用的。时间太长了，又是讲废话，我去剪头发了，拜拜。